们这一次神经外科哈，访谈了我们的刘主任，还有林院长，然后也讲了很多有关于神经外科的一个很重要的里程碑。那我当然想请教一下啊，您在这个现任的主任任内里面，你觉得在未来神经外科，尤其是这三种，你觉得还有哪些是你想要持续推动下去，而且非常有意义的？能不能稍微请您讲一下？对啊，我们神经外科部自从成立独立之后，我们下面有四个分科，第一个脑肿瘤医学科，然后脊椎科，然后脑中风及功能科，然后最后一个是交臂盲科。我想这四个科我们未来都有继续推动的空间。哦，第一个脑肿瘤的部分，除了目前的手术，我们都是 3D 导航手术完，可能对一些恶性脑瘤那是没办法手术拿干净，所以未来我们的推动方向大概是主要就包括基因治疗，哦，还有免疫治疗，哦，这是未来持续推动。然后我出国是学电脑刀，啊，电脑刀也是治疗脑瘤的利器。哦，我们在民国1996年曾经有 BOT 合作过电脑刀。哦，在那10年中，我们治疗过超过1000个病人，而且控制率都可以达到90%以上。可是，在106年就是机器到期，就是合约终止之后，目前我们并没有所谓立地位放射手术的机器，所以目前我们的月方争取在113年我们会盖一个自大楼，自大楼呢会给我们一个空间，然后我们会重新购买一台新的立体对外放射手术的机器。在脊椎的部分，未来还要发展内视镜，哦，啊，甚至我们现在有利用导航来开脊椎，嗯，哦，也就不逊于双合医院的那个 robot 机器人，嗯，哦，只是他们是机器人手术，我们是让导航来做脊椎手术。哦，就是精准的打到那个位置。对，因为有些人啊，在脊椎上面的开刀最怕就是没开好，一旦没开好就中风了，不就是瘫痪，就瘫痪了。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急速救援可以减低这样的风险，是，而且甚至于这个基本的达成率是99%，那个1%的可能就是很难去预测的状况。对对对。然后在第三个，在中风和功能性方面，脑中风的话，目前我们也是已经在研究植入激发来治疗脑中风。嗯，哦，另外在功能的性能方面，现在有深部的一个脑刺激器，就是装在一个，嗯，哦，除了这个刺激器，对，来治疗帕金森氏之外，这是已经有了。未来我们发展又要治疗利用迷走神经刺激器来治疗顽固性癫痫。哦，这就是您觉得这几个步骤是我们在神经外科其实很需要持续发展的地方。对，然后另外还有加护中心。嗯，这个下部中心科的话，有没有一些颅内压刺激器可以测一些不管的外伤，嗯，或是中风，反正在加护病房里面，我们现在除了现有的设备，我们还要积极发展低温治疗。哦，是，好，有没有哪些是比较在国内来讲算数一数二的，而且在三种在未来可以在发展上面可以超前的？我们是第一个，利用 VR 来教学。哦，用 VR， 然后另外我们很早就成立颅底实验室，开刀前就是可以有一个实际的头骨去磨，嗯，哦，然后去 approach 到我们要开刀的地方，嗯，哦，那这几年更创新到 VR， 啊，哦，就是虚拟实境，对，在术前我们就可以模拟，嗯，就是到时候手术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自己除了这几块之外，你有没有一个你自己的梦想？你有没有想要，未来想要持续往这边达成的一个小梦想？我个人，我刚才讲过，我们就希望2013年直指大楼里面是有直指在，就是我们一台直指刀，直指事实上不太适合做脑部的肿瘤。是是是。哦，所以我们也自己会买一台，应该算第二代的新型电脑刀了，它是专门做脑部的肿瘤。那这个东西直指大楼里面在做，专门做脑肿瘤，在台湾还有其他医院有在做吗？对，目前就是我们电脑刀，我们进来之后，其他医院像台大也有，然后中荣也跟着买，然后奇美也有。哦，因为我们三军总医院又叫做国家医学中心嘛，国医中心一直也扮演了很重要的推手的角色，所以很多的杰出的人才出了国回来以后，都要把一些新的技术带进我们的台湾，然后把这个国军的医疗的中心的建构更做得更强健。
那最后因为是逢我们国防120周年嘛，那你有没有什么话想对于我们所有的校友啊，未来的学弟学妹的一段话？当然，是否这个国防医学120年的院庆啊，院庆很校庆。那当然感谢所有国防毕业的老师师长们给我们这么好的环境，让我们能够继续的为三种努力。那对于学弟们，也希望他们能够秉持我们的老师的精神，继续努力，然后为三种、为国医哦、为大家的所有的病人继续加油努力。